雅各见埃及有娘，就对后生因讲：恁为什么彼此观望呢？我听见埃及有娘，恁可以落去对遐里为咱打一寡来，互咱会当存活，无得去死。怎呢？约瑟的10个哥哥拢落埃及打娘去了，但约瑟的兄弟便雅悯雅各无有打发伊甲伊哥哥因同去，因为雅各讲恐惊伊遭害。来打娘的人中有以色列的后生因为迦南地也有饥荒。当时治理埃及地是约瑟，打娘互迄地众民呢，就是伊。约瑟的哥哥因来了，面拍地地向伊下拜。约瑟看见因哥哥因，就认得因，却装作青分人，向因讲这严厉的话，问因讲：恁对倒位来？因讲：阮对迦南地来打娘。约瑟认得伊哥哥因却无认得伊。约瑟想起从前所做的迄2个梦，就对因讲：恁是奸细来窥探这个地的虚实。因对伊讲：我主啊，毋是咧，仆人是打娘来。阮拢是一个人的后生，是诚实人，仆人因并毋是奸细。约瑟讲：不然，恁必是窥探这地虚实来的。因讲：仆人本是兄弟12个人，是迦南地一个人的后生，定细汉的现今伫阮的老爸迄边有一个无了。约瑟讲：我才讲恁是奸细，这个话实在是无错。我指着法老的性命起誓，若是你的细汉兄弟无到这里来，恁就袂得出这个地方，从此就会当甲恁证验出来了。需要打发恁中间一个人去，甲恁的兄弟带来。另外，恁拢爱求伫这里，好证验恁的话真毋真。若不真，我指着法老的性命起誓，恁一定是奸细。怎呢？约瑟甲因拢落伫监狱内3工。到了第3工，约瑟对因讲：我是敬畏上帝的，恁照着我的话行，就可以存活。恁如果是诚实人，可以留恁中间的一个人囚伫监狱内，但恁可以带着粮食转去，救恁厝内的饥荒，甲恁的细汉小弟带到我这里来。如此，恁的话便有证据，恁也不至于死，因就照样而行。因彼此讲：阮弟兄弟身躯顶实在有罪，伊哀求阮的时阵，阮见伊心内会受苦，却无肯听，所以这个场苦难临到阮的身躯顶。刘便讲：我岂毋是对恁讲过，不可伤害迄个囡仔吗？只是恁不肯听，所以留伊的血会做向咱追讨。因毋知影约瑟听得出来，因为伫因中间用通事传话。约瑟转身退去，哭了一场，搁倒转来对因讲话。从此因中间经出西敏来，伫因眼前甲伊捆绑。约瑟吩咐人甲粮食装满了因的器具，甲各人的银两归行伫各人的落地仔内，搁甲因路上用的食物，人就照伊的话办了。因就甲粮食放伫炉顶，离开遐边去了。到了歇眠的地方，因中间有一个人拍开落地仔，要摕了饲炉，才看见家己的银两拢伫落地仔内，就对兄弟因讲：我的银两归行了，看犹原伫咧我的落地仔内。
因就提心吊胆、战战兢兢咧，彼此讲：这是上帝向咱做的是啥物呢？因来到迦南地，因的老爸雅各迄边，将所做有的事拢讲互伊讲。迄地主对阮讲严厉的话，甲阮当作窥探迄地的奸细。阮对伊讲，阮是诚实人，并毋是奸细。阮本是兄弟12个人，拢是一个老爸后生，有一个无了。详细如今，当阮的老爸伫迦南地。迄地主对阮讲，若要爱我知影恁是诚实人，可以留下恁中间的一个人伫我遮里，恁可以带着粮食转去救恁厝内的饥荒，甲恁的细汉兄弟带到我遮里来，我便知影恁毋是奸细，乃是诚实人。安尼我就甲恁的兄弟交互恁，恁也可以伫即个地做买卖。后来因倒落地啊，不料各人的银包拢伫落地啊内。因甲老爸看见银包拢惊吓。因的老爸雅各对因讲：恁互我赏识我的后生，约瑟无了，西敏也无了，恁阁要将便雅悯带去，这个事拢归伫我身躯顶了。刘便对因老爸讲：我若无带伊倒转来交互你，你可以杀我2个后生，只管甲伊交伫我手内，我必带伊倒转来交互你。雅各讲：我的后生不可甲恁一同落去，因哥哥死了，只剩落伊。因若伫恁所行的路顶遭害，迄便是恁互我白发苍苍、悲悲惨惨，跌落阴间去了。